在这里，我可以这样告诉大家，因为我没错，我打他是有错，但是错的不止我一个人，他最起码是要负50%的责任。大家频道有音大集，2018年12月，当街殴打20年前班主任的视频在网络热传，引爆舆论的同时，也引发全社会的关注。打人的男子叫常仁尧，33岁，被打的是50多岁的教师张清林。这师生重逢本应该是温馨的画面呢，结果这位老师却遭来一个接一个的大耳光，就还被录制下来，后又被人发到网络。那这一切的起因，只因打人者常仁尧20年来一直没有解开的心结。2018年7月，在杭州工作的常仁尧回到老家河南省洛阳市栾川县的农村探亲。有天下午，他驾车和同村好友外出钓鱼，当车行驶到省道的栾川乡双塘村19号界碑附近时，发现渔具忘带了，就在路边等待着朋友给送过来。等待过程中呢，遇见了一个正在骑电动车的熟悉身影。20多年前，常仁尧还在上初中时候的班主任张清林，偶遇恩师，却令常仁尧出现了类似应激反应。他回想到了20多年前张老师对自己的暴力体罚，即使现在他已经成家，已为人父，有了自己的孩子，却依然无法释怀曾经这个张老师对他的暴行。常仁尧从小家境不好，从乡下转到县城上学。1998年，13岁的他在栾川县实验中学读初2。同学们描述他当时的情况，穿衣服都比较旧，邋邋遢遢的，父母离婚，性格大大咧咧，虽然顽皮，但并不叛逆。初2这年，他们遇上了刚接手班主任的老师张清林。此后的1年，他就开始忍受由老师所支配的恐惧。那实验中学当年流传着4大暴君的说法，就是体罚打人最狠的4名老师，而英语老师张清林被称为4大暴君之首。每次打人完全歇斯底里，面目狰狞，发狂一样，打起来就控制不住，直到体力消耗差不多才结束。那这一切都在众目睽睽之下发生。而让常仁尧最在意的，并不仅是体罚，更是张老师对他心理上的伤害。因为自己的家庭条件不好，所以更在乎别人的看法。每年开学交学费，他家里都要四处凑钱。有次全班只剩他没交学费，张清林是当着全班同学的面说：“谁还没交学费啊？快点交上来，不然就别来读书了。”就内心感到受到侮辱的常仁尧找到校长投诉啊。那校长大概找了张清林去谈话。换来的结果就是，那张清林授意一位身材高大的学生，看到常仁尧捣乱就可以直接打啊，怂恿校园暴力。后来这位同学呢就把话传给了常仁尧，他感觉自己被老师特别针对啊，每天学习生活如履薄冰，胆战心惊，在学校发生的事情回家又不敢说，那说了家里人只会骂他在学校不听话。就这样1年过去了，初3班主任再次进行调换。这张清林打得狠，下手重，学生不敢反抗。实施体罚后呢，也没有任何处罚，所以他感觉问题不大。打人已经成为常态，就包括常仁尧在内的不少学生都遭遇了身心的伤害。后来在网络上控诉他的文章有很多，他们都在那时候留下了难以磨灭的心理阴影。可随着毕业或到后来闯荡社会呢，也就逐渐淡忘。但当同学们聚在一起聊天，回忆当年张清林的所作所为啊，还是会恨得咬牙切齿。那常仁尧后来毕业于郑州一所军事院校，2011年他去杭州做服装电商，事业顺利，家庭也美满啊。可妻子回忆，他偶尔还会在梦中惊醒，回忆起当年的事情，已然成为了多年来无法解开的心结。或许是命运安排，2018年那个夏天，让常仁尧和张清林在偶然间相遇。那一刻，藏在内心多年的不甘和委屈，全都转化成为愤怒，愤怒盖过理智，做出了最为偏激的行为。那看到张清林开着电动车过来，他让朋友拿着手机说：“如果真的是他，你就帮我录下来。”那常仁尧拦下电动车，上前询问：“你是不是张老师？”那名50多岁的男子回答：“是。”你他妈，你以前咋想我？你还记得？10几年过去知不知道？啊！你妈以前咋想我？你记不记得？啊！对不起。你他妈，你以前咋当教师的啊？
挨打后的张清林并没有还手，1分钟过后，他让张清林把车推到路边，开始理论上学时候张清林打他的事情，帮他回忆以前的恶行。你打学生可以，但不能因为他家里没钱就削他。那张清林多次伸手抚摸常仁尧的肩膀，让他消气。常仁尧说，这口气憋了10几年，每年想起来都会做噩梦。说到激动的地方，还把电动车给踹倒。最后在围观群众的劝说下，常仁尧怒气也逐渐消了。他回忆说，看到张清林那副唯唯诺诺的样子感到可怜。他内心是很想张清林还像当年那样嚣张跋扈，不把他当人看的那种态度，这样两人来一场真正的对决可并没有。最终呢，张清林一人离开，常仁尧也受心情影响没有钓鱼。那张清林回家后呢，感觉被曾经的学生殴打辱骂，有失颜面，就向家人谎称自己骑电车摔倒受了伤。那段视频拍摄于7月份，那整个原视频拍摄时长9分20秒，前面的1分钟就是常仁尧动手的部分，后面的8分钟都是双方在理论。那常仁尧说，拍视频的目的就是保存就当给自己多年的内心创伤一个安慰，因为当年被张清林体罚的同学都和自己有联系。事发1个多月后的8月份，他就通过微信把这个视频转发给初中同学杨某，并嘱托对方自己看一下就行了，别传出去。同年11月15日，他又微信转发给同学辛某，然而辛某难以抑制自己的分享欲转发给了其他同学。又过1个月，2018年12月16日，视频经多次转发，又经他人剪辑，内容只剩下1分钟打人的部分，从当地的微信群迅速扩散到各网络平台。那常仁尧的信息也很快被人传开，栾川县教育系统引起震动实验中学发出对常仁尧殴打侮辱我校教师的举报控告信，信中描述张清林老师身心全都受到伤害，影响了工作和生活，同时指责常仁尧肆无忌惮、逆情背理、无法无天，说他是地痞流氓、社会渣子，甚至上升到黑社会势力。你要求严惩肇事者，追究法律责任。面对各种指责，他认为自己是被误解了，很快以鸵鸟009的 ID 在当地贴吧发布一篇文章。他说这么做的原因就是末期少年穷，因为学生家里没钱没权，就任意欺负践踏他的尊严，把他踩在脚底下踹头几十脚，还不是一次。自己打人的过程没有喝酒，没有失去理智，很清醒。他的解释一出，让网络舆情进一步发展。12月18日，事件成为舆论焦点，学校也在当地报案，栾川县警方也通报对事件立案调查。常仁尧购买车票，准备从工作地杭州回乡接受调查。12月20日中午，常仁尧在杭州东站被捕。经过审查，栾川县检察院以寻衅滋事罪向法院提起诉讼。事件持续发酵，直到12月27日的11天时间，有相关内容达到99648条，微博数据总量达76771条，传播受众达6.8亿多人次。相关舆论替被打者鸣不平的信息占少数，感觉打人者做法可以理解的信息占多数。随后被各大新闻媒体平台关注报道。那就在常仁尧被警方带回栾川不久后，那同村的村民一起到派出所交给警方一份雷湾村村民为常瑶瑶伸张倡议书。那瑶瑶是他的小名倡议书里留下了100多名村民的签名，每个人都按有手印，相信呢事出有因，希望能够酌情考虑。他们眼中的瑶瑶绝对是一个心怀大爱之人太多次帮助过村民，包括资助贫困户，帮助村民创业，丰富村民文化娱乐活动。那多次捐助资金小则几千，多到上万。还有曾经的15名初中同学和朋友都愿意来替他作证。那张清林在那时候的暴行有目共睹，他们也相信常仁尧仅仅是和张清林的个人恩怨，对老师这个群体呢并没有特别的针对性，而且一直都非常尊重。比如常仁尧得知了高中的班主任要做心脏手术，需要帮助的时候呢，果断捐款1万元。因为在高3的时候，班主任不断激励学习成绩一般的他感觉备受鼓舞，最后也考上了理想的大学。事业有成的常仁尧感觉义不容辞，在老师最需要帮助的时候慷慨相助。常仁尧的家人也不甘他因为这件事呢而毁了前程，多次想要找到被打的张清林当面诚恳道歉，并希望对方能够出具一份谅解书，但对方那段时间也受到各种媒体的打扰不见任何人。动手打人的常仁尧即将坐上被告席。2019年6月12日上午，河
河南省洛阳市栾川县人民法院公开开庭审理此案。那控辩双方围绕着常仁尧应该如何定罪量刑进行了激烈的辩论。公诉人认为常仁尧的行为构成寻衅滋事罪，常仁尧有意报复被害人，发泄不满情绪，拦截、辱骂、殴打，录制视频又将视频传播，符合寻衅滋事罪的构成要件。而辩护人则认为常仁尧的行为有错，但并不能构成刑事犯罪，应以故意伤害去追究责任。而被害人呢，并没有达到轻伤的标准故不构成故意伤害，应当以治安管理处罚法加以处罚，就不触犯刑法。这两种法律的评价对常仁尧来说就意味着处罚的不同。根据刑法第293条规定，有寻衅滋事行为破坏社会秩序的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者是管制；纠集他人多次实施寻衅滋事，严重破坏社会秩序的，处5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可以并处罚金。而根据治安管理处罚法呢，这个处罚的种类为警告、罚款或者是行政拘留，这明显是轻于寻衅滋事罪的处罚。庭审最后，被告人陈述阶段，常仁尧对给张老师和家人带来伤害呢感到后悔和歉意，并手写了一份道歉信。6个小时庭审结束，法官宣布休庭，择期宣判。2019年7月10日，法院一审判决认为常仁尧的行为符合寻衅滋事罪的客观要件，罪名成立，判处有期徒刑1年半。常仁尧当庭提出上诉。2019年8月19日，洛阳市中级人民法院2审驳回上诉，维持原判。常仁尧必须要面对牢狱生涯。打人视频被曝光后呢，张青林未在学校做过任何解释，依然是坚持工作，始终没有对外发出任何声音。张青林在同事们眼中只是再普通不过的一位老师。2000年后，他从英语转教历史不知是因为年龄变大，还是因为后来的这个修身养性他已经改掉了使用暴力体罚学生的这种教学方式。所以当事情发生的时候呢，现在的学生都难以置信，他们眼中的张老师很随和、正直还有些内向。看到他被打的视频后呢，感觉很寒心。似乎在那个年代，用体罚手段规训学生都习以为常。那个别教育工作者为了在学生面前建立威信，就会采取棍棒教育，甚至有些家长还愿意选择有严厉管教名声的老师。教育的失衡让那种风气延续了很长时间了，而且他们会加上一个冠冕堂皇的理由，都是爱你，都是为了你好。你们要不要看自己在说什么难道教育法第37条里明确规定的不能体罚学生，是阻止了你爱的权利吗？就那种教育方式虽然有一定的时代因素和针对性专门用于对付那些特别顽劣和严重扰乱秩序的学生，可从来没有任何机构提倡过暴力体罚。就算在那个年代是经常发生的事情，也不代表受过高等教育的人打人就是对的，更不代表在职业和时代背景的掩护下就可以为所欲为。那到底是为了学生好，还是为了便于管理、捎带发泄情绪？每一个暴力体罚的老师都比受折磨的学生更清楚，而且再不好的学生也知道，这老师打他是因为恨铁不成钢，还是因为心里不喜欢。每个人都是个性鲜明独立的存在并不是所有人遭遇了伤害都有自我排解和释怀的能力。那教师是神圣的职业尊师重道也是千年美德，可只说尊师不谈师德，是对行业中优秀工作者的不公。那只谈人品但罔顾法律，也是对被害人的再次伤害。那事件中常仁尧以暴力的方式进行报复，终究还是用了自己最讨厌的方式去试图解开心结。30多岁的他和30多岁的张青林做了同样的事情，伤害了别人最终受到法律制裁，罪有应得。穿越时空的巴掌也并没有让自己解脱，反而就带上了一个无形的枷锁。2020年6月19日，常仁尧刑满释放。出狱后的他明显沉稳和成熟了很多，故意去伤害别人终究是错误。他说人要学会放下，不能把怨恨埋在心中，一切都过去了，向前看。那现在他也已经恢复了正常生活，并依然在做慈善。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到最后别忘了点赞、大球，谢谢你了，拜拜。